Hello，各位观众，欢迎来到会议日常。今天这一集是要玩这个 Roblox 的这个不知道是什么，那个医院。先找一个人，是宾哥。刚好配对4个人。病人要什么东西？好了吗？慢了。药草。啊，你去哪？你去哪？快了。哦，这边了。哦，眼药水。进行治疗，应该就好了吧？哎，医生到来了，先回去。不是，你医生来这边修理什么啊？非常好。那哦，这里面还有一个，那我进去。哎，长官人了，应该是变异的。我去，等一下，他刚是不是？不用拍照，看一下。拿个咖啡，先收着，等一下再喝，那还没关系。请求离开。What the heck？ 要减20，咖啡给他喝下去。喝完了，滚了！看什么看？啊，你怎么一直要坐在这边？这可以进去吧？
那没事。巴尼，哦，不是现在没咖啡，你在喝，去厕所喝了。东西没有啊。我先去1号病房是吧？我还要点滴。结果点哪？哦，这边。咋没看到？拜拜。不是，怎么直接把他赶走？哦，还154好几秒。那我真没事。不是，你们2个，但没事，然后你把他关门，把他赶走，什么意思啊？算了，我小老鼠来了，关我什么事？你讲的没有错。不是，换个，我换了另一个队伍，就我跟另一个人，那2个人根本就是乱玩，然后就是有人来就直接给他关门。一个，这没事，可以进去。OK。那个人去处理了。来了一个。约会，哈，你约会关我什么事？滚！你病人哦，全病人，你全人什么事吗？
奶咖啡，举手指。随手关门。垃圾桶。哼，我的咖啡还有56年，我累累的。这有写什么？医生即将到来。又是这个医生。关门。那前面都一样，所以我们就待会见吧。表现非常好，最佳员工，对，果然是他。换你去接待病人，然后我去那个医疗。待会有遇到什么怪事再跟大家分享。第一类又一个变异的声音，为什么这一直要去砍他走？你等一下被吓到，算了，随便拿。等一下，我没有看到照片。哦 ，OK 啊。哦。你那边关什么门呐？我去，这是现在讲啊，碰一下就好了。医生又来了。好。那是什么？哦，有100块哦。我觉得这个不用看你的，关门。哦，我购买了是不是？还是？好像是欸。又是你。好。那边那个摄影头坏掉。好了，你可以滚了。
了什么状况？出血。你抢我工人 ，what the heck？ 滚！哦，没有效率。又是你，滚！我觉得我网络有点卡。可乐哦。等下，该用下这个。哦。我历练的什么东西？刚刚我看了一下数据，我历练只剩下我。然后这东西是什么啦？不对，操！然后呢？进行这你也傻。啊，这怎么用？不知道。我的，好吧，那以上就是动物医院变异的游戏。喜欢的话，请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哦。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吧。